现场有一台 Toyota Previa， 因为异音进场检查，那我们检查过后发现它的异音是来自它的发电机总成。那发电机总成，我们用专业仪器检测之后，也发现它的发电量不足，11点多而已，所以我们建议客户更换发电机总成。那我们马上来看一下这台 Toyota Previa 更换发电机总成的步骤细节，以及我们选择的零件状况。那大家跟着镜头，让远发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哦。马上看到今天的主角 Toyota Previa， 那我们看一下发电机总成，我们准备拆装。那因为它电力不足的话，我们透过专用的充电器进行充电，之后我们会进行电瓶的修复。那我们马上来施工。发电机拆装之后，看一下我们拆下来的发电机。那我们选择原厂登手的发电机，准备安装。发电机更换完成后，我们使用勾表来检测它的发电量。这边发电量是 14.2425， 电瓶这边检测是最低 14.08， 最高 14.28。检测正常之后，我们再使用勾表检查它的发电机的回充率，那确认它的发电机回充率是够的。这就是我们更换发电机后整个 SOP 以及流程。最后，我们再透过10磅的电瓶检测专用仪器来检查电瓶充电后的实际状况。这边检查数据是正常的，充电完成。以上的维修步骤是我们针对这台 Toyota Previa 发电机更换的步骤细节。大家看了如果有不懂的地方，或是想要了解的地方，都欢迎底下留言想了解，让远发来告诉大家哦。